先把这个打开啊，打开之后，这个砂轮磨斜，上面这一块是要斜的啊，下面这一块磨平，之后关掉，关掉之后到手动页面，手动页面看着这个刀片前进。这个刀片要到这个位置来，之后再调节这一个片往下降，这边这个是升降的，这个螺丝松了。然后往下降一点，降到那个片挨着那个刀片，用手慢慢降。好，现在挨着刀片了，然后把这个螺丝上去，就是这一个和这一个都挨着刀片了，这个扳结。啊，这上面有个数值。这里现在一个数值就是加工位置，加工位置之后点参数设置，这里有一个加工位置，按住不放手，立马数值变成刚才我们前进的数值，是吧？之后再点主页，主页之后点复位。点复位之后，原来我们这个位置大概是10个丝，我们一加10丝10丝就是0.10，10个丝就是10个毫米，要0.10毫米，就是加个10个丝之后再试车，之后把这个打开，打开之后，这个手转一下，之后按启动，这样碰不到。碰不到再加一点，还是没加到，反正就是前进了，没啥。之后再把它关掉。